是很怀念，可惜现在他已经丧家了。节时间好像还在昨天一样，感觉还是以前人的，就觉得很怀念是吗？是很怀念啊，就像在眼前一样，就像发生在昨天刚刚过的一样。那以前感情好吗？以前啊，那觉得合适吗？各方面、啊。以前感情好啊，很合适啊，我挺喜欢他的，就是家里面反对嘛。他是哪里的？他是湖南的。哦，湖南那边就是在南宁工作。不过湖南那边在南宁做生意的也挺多、哦。做生意的多。然后他就是你父母的话觉得太远了是吗？然后就反对是吗？是太远了，都不给我出来打工了。这样他知道我跟那个外甥的他吗？死活都不给我出来了。哦，他就父母的话就不给你出来打工了，就在农村了是吗？哦，他不希望你嫁得太远。那现在没有还有联系吗？还能联系得上以前那个男朋友吗？他都已经结婚了，我们不联系了。他因为他见我没有要嫁给他嘛，他肯定生气的。现在结婚了也不联系了，也不知道他有没有想起。那现在没办法联系了，现在只能各奔东西了。就以前你们经常来这边逛街的是吧？各自心里就还是有专隔，有那么一个人吧。现在我们都不联系了，他是湖南那边的，是外省。我就是当时的话就是太远了，父母反对，所以就分开了是吧？对呀、啊，我爸妈当初知道我跟他一个外甥了嘛，然后我爸妈坚持不给我出来，不给我跟他见面，然后后面到现在那么久，他结婚了那么久，他也没跟我联系过。他也生气吧，就是因为当初我们要嫁给他，现在都没联系。就是父母觉得太远了，也没办法。父母觉得太远了，然后我也没有。就是各方面性格啊，你觉得还是挺合适的，是吗？那时候是很冲动的，就是感觉各方面都挺好啊，挺喜欢他的。不知道如果现在跟他结婚了会是什么样。那后来你就没有找到这么合适的人了是吗？然后父母就也希望嫁得比较近一点哦。父母希望嫁近啊，但后来我都没有喜欢过来，都觉得不合适吧，可能也是有些性格合不来啊。那这条街的话平时你都经常过来走一走，就想起以前的往事了是吗？有时候就是觉得无聊不知道去哪里，就回想以前经常跟他逛街，我就喜欢到这边来逛一逛。逛街偶尔会想起他吧。没法抗拒浓情蜜意，始终思念你，堆积起每分的爱思、情像四季没有尽头，只管跟你走，求能明白痴心的变奏，柔情地去爱，堆积至将来，但是没法加深每点爱。柔情地去爱，夜对星发呆，
眼角泪印始终带着我，柔情地去爱，对即至将来，但是没法加深每点爱，柔情地去爱，夜对星发呆，眼角泪印始终带着我。